下午6点，客厅传来爆炸声和狗的哀嚎。苏大强咬坏了插线板，孟特娇睡醒，寻找地方如厕，最终选中了这个倒霉催的地方。别动，我看看你有没有事儿。哎呦我的妈，都肿了！我真是服了孟特娇，那么大个院不够你尿，非得进屋尿。屋里那么多地方你不尿，净挑这倒霉地方尿。这苏大强，我都不知道说他啥好了。这家伙给自己还崩黢黑的。你说那平时你最老实，瞅着跟个小绵羊似的，你咋蔫儿掏的呢？那啃墙皮、拆电线是一个都没落下你。你别叫苏大强了，你叫带电小绵羊吧。这吸尘器充电器线我都找人家售后换3个了，又给我咬坏了，我还得舔个老脸去要去。你焊沙发上了？监控那插销好像也烧了，你给我修上去呗。哎，小狗的服务态度倒是挺好，运费也不用我出，但是1个月超人要4回，我真有点张不开嘴了。老公，你快点修呗，把监控插上，咱俩好领孟特娇上医院。你把监控线绞了干啥呀？不是它坏了吗？没事，你在家吧，我自己去。啥命呢？一个比一个能霍霍。